弟兄姐妹平安，我们每一天来分享主的话，让神的话语成我们生命里面的粮。我们今天要来看腓立比书第一章的27到29节。腓立比书第一章27节，只要你们行事为人与基督的福音相称，叫我或来见你们，或不在你们那里，可以听见你们的景况，知道你们同有一个心志，站立得稳，为所信的福音齐心努力，凡事不怕敌人的惊吓，这是证明他们的沉沦。你们得救都是出于神，因为你们蒙恩，不但得以信服基督，并要为他受苦。好，那么这一段经文我们要先来分享27节。在27节到29节，他就表达当福音功效显明的时候，那基督徒应该有的生活的表现。27节保罗说只要换句话说，就是只要做到后面所说的就足够了。而要做的是什么呢？就是要行事为人与基督的福音相称。行事为人在原文所指的是市民，或是说管理市政，过着合法市民生活的这样的市民。而相称在原文是合宜的，是适切的，是配得上的。所以这句话的意思我们可以理解为，只要你们的生活像是公民，好，那这个公民我们可以理解为像天上的公民，而这样的公民是与基督的福音相合的。好，那么如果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他们的生活是与基督的福音相合，那么保罗就有一个盼望，就是不论他在不在他们的当中，都能够听见这样一个美好的信息，美好的一个资讯，就是知道腓立比教会弟兄姐妹能够过得非常的好。那么事实上这也是一个作为牧人或是作为一个属灵的父亲的一个为父的心，他只要知道他属灵的儿女是能够过得好。而在这里好的定义就是这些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不论在什么样的环境，什么样的状态里面，他们的生活，他们的行事为人是与基督的道相称的，相合的。那这也让我们认识一个基督徒的生命对于我们自己过得好或是不好，不是按照地上的标准，而是按着我们的生活有没有合于主的真理。那么保罗又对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有三个期许，期待他们能够有同样一个心志，然后第二个是能够在真道上站立得稳，然后第三个是能够为所信的福音齐心努力。那同有一个心志在原文呢是有一样的灵，或是同有一个灵，这和以弗所书4章4节说身体只有一个，灵只有一个的意义相同，其实所表达的就是要在灵里面要合一。那在灵里面合一其实也表示在真道上要同归于一，而这个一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这就是耶稣基督十字架上舍己的真道，就是圣经告诉我们我们应当如何行事为人。而在这个信仰的核心里面，其实就是对人饶恕的爱，就是从神来这样子以爱来回应一切的能力，就是定义我们不吃分别是非善恶树的果子，定义我们以追求永恒的生命作为我们生命的目标，定义我们就是要思想天上的事，而不是思念地上的事。那第二件事情，我们看到保罗他告诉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期待他们能够站立得稳。站立的稳我们知道指的是要在真道上站稳，在所信的道上站稳。那所表达的就是不论在什么环境，我们不会被牵引诱惑去走其他的道路，不以别的方式或是不以别的来代替耶和华，那也包含不用世人的方法或是属肉体的方式来生活，而是能够坚定的以基督的真理来回应生活当中的每一件事情。那对于这件事情，其实对于基督徒来说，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我们都很容易面对挑战。比方说当有人得罪我们，当有人对我们不好的时刻，我们是不是能够不是按照世界上的律，就是以牙还牙以眼还眼，而是能够按照神爱跟饶恕信靠上帝为我们伸冤的方式来去回应。那第三件事情讲到齐心努力，原文是说在竞技场上一起努力，而努力的面向
除了我们一般认识的去传福音之外，那其实更重要的是在于努力让所信的福音，也就是所信的真理显明在我们身上。那么事实上在使徒行传一章八节那个地方，做主的见证原文是成为主的见证，那就表示福音的果效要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显明出来，以至于人能够看见我们，就能够知道我们真是有上帝的工作在我们身上显明的。好，那盼望弟兄姐妹，我们在世上我们能够成为主的见证，能够靠着神，我们真实的让我们的生命一天比一天活得更加的美好，更加的荣美，更加的有从神来的能力。好，祝福大家有美好的一天，谢谢大家。